刘亦菲短发照五官很美，唯独耳环有点累赘感。张歆艺本来就脸小，这个造型把她的脸半遮半掩，还很漂亮。小马哥的短发造型一直都是娱乐界的领头人物，眼睛大大的，真的很干练。立马减龄了，不知五六岁吧，很漂亮哦。小爽一直都是流量体，不管长发还是短发都是很漂亮。这个红唇妆也是没话说了，七哥的短发还是很感觉很有味道的。圆圆是小编心中的女神级人物，短发照也是这么美，笑得很甜，很幸福哦。乔妹这个发型感觉有点太长了，有点邋遢的感觉，哈哈，那姐怎么看都是有点喜感的，不过还是喜欢她热巴还是长发的好看点，短发有点像假小子，不过还是很可爱的娘娘压轴，五官精致，短发大练。